你们看，这只鹿妈妈竟然只身靠近一只大蟒蛇，一点也没考虑到自身的危险。原来这只大蟒蛇全身卷起，已经锁紧一只小鹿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小鹿的脚还在不断的挣扎的，它很想开口叫妈妈救救它，它不愿意离开妈妈，但是它一点也没有开口的机会，因为大蟒蛇将它的全身捆得紧紧的，它几乎快无法呼吸，一点也喘不过气来。鹿妈妈非常着急，她不断的尝试用各个角度想用嘴来掰开蟒蛇，但这谈何容易啊！眼见小鹿渐渐没有动静了，鹿妈妈哭着求蟒蛇放过她的孩子，但这到嘴边的肥肉，蟒蛇怎么可能放弃？要知道，大蟒蛇的死亡缠绕是没有多少中型动物可以抵抗得了的。